大家好，亲爱的朋友们，您现在收看的是 ACV 频道。今天我们将带来关于海洋音响的最后一期节目。在此之前，我们已经一起了解了我们的全系列产品，从接收器到低音炮，我们也有箱体音响，还有嵌入式音响，这些内容都可以在我们的频道上找到。也就是说，您可以前往观看。您现在在屏幕上看到的任何产品，我们频道上都有，欢迎前去观看。而今天我们要评测的是我们的海洋功放，型号分别是 M2 4120和 M2 41200。我们开始吧。话不是这样的，是这样的。那么现在呢，按照我们的惯例，让我们一起来仔细的、详细的浏览一下这些配件，打开我们漂亮的盒子，慢慢的看看里面都有什么东西。对于41200这款型号，配件如下：使用说明书、保修卡、自攻螺丝和一个小钥匙，用于拆卸密封盖。4120这款型号的配件有保修卡、使用说明书，用于从高频段转换到线路的转换器，还配有一个撬片，用来拆卸密封盖。相信我，这个盖子真的非常密封。另外还有用于固定的自攻螺丝和一个53配的保险丝。这些功放之间不仅在外观、外形、尺寸和颜色上有所不同，功率也各不相同。4120这款型号在4欧姆时的输出功率为120瓦，在2欧姆时为215瓦，而4110这款型号在4欧姆时的输出功率为100瓦，在2欧姆时为207瓦。这两款功放都支持桥接模式，也就是说，您可以轻松的在其中一台功放上连接20支低音炮，而另一台功放则可以连接多达8支扬声器，足以驱动最大型的船只和游轮。两款功放都内置了蓝牙模块，版本为 5.1， 也就是说，您可以不用主机就直接使用它们，只需将手机连接到功放上就可以听音乐了。如果您还想收听广播，使用 U 盘，或者比如通过 AUX 连接手机，那么我们建议您在这套音响系统中加入我们的海事接收机。相关的评测视频可以在我们的频道中找到。另外请注意，4120这款型号是通过高电平信号开启的，而41200这款型号只能通过低电平信号或蓝牙进行连接。所有的线材都密封进入机身，并用这种密封橡胶圈进行了封闭，而 RCA 接口的顶部则有这样一个密封盖进行保护。现在我们来简单谈一下价格。这套音响系统包括主机、功放、低音炮和2只箱体喇叭，目前的售价是50500卢布，25年6月。我想很多船长都会同意我说的，以海洋音响的标准来看，这套音响系统几乎可以说是免费了。也就是说，我们用5万卢布就能得到一套完整的音响系统。现在回想一下，某些世界知名品牌的主机要多少钱？价格大致也就是这个水平。所以现在你只需非常合理的价格，就可以为你的船、越野车、全地形车等组装一套完整的音响系统。那么现在我们来近距离看看我们的这些型号吧。我们先从型号41200开始，它是我们这里较早推出的型号，也将是第一个进行评测的。在正面我们可以看到一个密封盖，用来保护设置模块。在右侧有 RCA 接口和蓝牙天线，在左侧有电源线接线端子和音响线接线端子。在设置模块中，我们可以看到电源指示灯，还可以看到2声道或4声道的工作模式。如果你的主机上有2个 RCA 接口，你可以不用 Y 型分线器，直接连接你的 RCA 线。对，这样功放的所有通道都会被启用。Sense 调节器其实就是 Gain， 本质上这就是音量调节。FRE 是滤波器，我们可以选择高通滤波器 HPF 或低通滤波器 LPI， 也可以将所有设置为全频。相应的，如果我们选择 LPF， 就可以将低频从40赫兹到3000赫兹进行切割。现在我们来看一下4120这款型号，如你所见，前面板上配有背光灯。在侧面我们可以看到电源指示灯、蓝牙指示灯以及用于连接电源、音响和 RCA 线的主线束。在下边缘设有功放的调节区块。
这里我们可以选择输入模式 Input Mode， 这同样可以设置为2声道或4声道工作。同时也可以选择输入信号类型，这可以是低电频信号，也可以是高电频信号。Level 就是增益 Gain， 也就是音量调节。分频器有高通 HPF、低通 LPF 和全频 FOG 模式。这里分频器的频率范围是从32赫兹到8000赫兹。朋友们，这就是我们组装出来的这套系统。也就是说，基本上所有的组件你们都能在屏幕上看到，包括2只箱体音响、一个低音炮、一个功放和一台主机。上面还可以再挂2个喇叭，功放也完全没问题。顺便说一下，买这个功放不用担心，它不会出什么问题，它的功率绰绰有余。另外，如果你只用一个功放，其实不需要 aux 或者 U 盘，甚至可以完全不用主机。顺便说一下，灯光可以用一个遥控器调节。在操作时，比如说不需要用不同的遥控器。在音量方面，这套系统的性价比真的很高，也就是说，它的表现确实超出了它的实际售价，音量的余量也很充足。总之，我建议你们来听一听，请戴上耳机。那么现在该做个总结了。我们可以看到 Altos vs Marine Sound 正在突飞猛进的发展。让我们回想一下10年、15年、20年前的音响系统，那时候的功放都是这么大、那么大的，像块大板子一样。而现在一台这么小的设备就能驱动整个音响系统，也就是说，你船上的所有音响设备都可以由这台功放供电，甚至连主机都不需要。这样的小设备可以轻松驱动1个低音炮和4个扬声器，完全不会有任何压力。因此，我们强烈推荐大家考虑购买这些型号，因为目前在俄罗斯，这些都是独一无二的设备，基本上没有同类产品。朋友们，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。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，请点个赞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们你对我们的功放有何看法。一定要关注你正在观看这个视频的平台，我们的 Telegram 频道等等，相关链接会放在视频描述中。我是 Pavel， 来自 CV 公司，用好设备，聆听好音乐，大家再见。